我这个小夜灯，它是你喊开灯，它就开灯了。还有点延迟。关灯，开灯，关灯。这么灵吗？这个东西啊？非常。它没有声音的话，它就会自动熄灭。然后呢？然后它听见声音，它会自己亮吗？这么神奇。没想到，这哪是小夜灯呢？这纯纯是氛围灯呢。